那第三天我们又要去另外地方叫做二护士，然后很开心，我们这次的旅伴都非常的好笑又好玩，还好我们有翻译跟导游，不然我觉得我们大家都玩。今天穿的特别不保暖，但是我觉得自己觉得特别可爱。可是今天在市区啊，应该没关系吧？又不用穿到羽绒，好像有点太厚。没关系，我带暖暖包。我今年是觉得我也是特别不保暖的一次。今天的滤镜好好看啊，请告诉我你今天穿什么呢？今天穿的不保暖的罩衫，但我里面穿了一件高领，可是很可爱啊！今天头抬起来就有看。长裤，然后还有铺毛的长靴。对，它这双长靴蛮厉害，是铺毛的。因为我已经想好这一件会很好搭了。其实这件外套不是不保暖，是因为它没有领子，我已经习惯有领子了，所以我要加了高领。小高领在哪里？哦，在店里卖的。V V 亚的跑出来 ，V V 亚，拜拜。我们到啦，这就是二护士哦，太美啦！这里又更冷了。二护士的气温比昨天在盛冈的气温低，总觉得再低了个两三度有，所以现在应该是零度到负二。嗨姐，感觉还好吗？这里又更冷。手超冰的，超不争气的。制作荞麦面在这里，好嘞，走进来。搞完照，我吃多少？是二号。嗯嗯，这是外国人。看一下。500克。这是500克。500克。差不多一半方便。小心你摔下来。Welcome to my home.
600块，结果原来是几千一。天可爱的。